你帽子不够大，我们两个太吵了。帽子不够大，我们两个戴不下。你们真壮，也壮。小马儿，是你的伎俩。致命的伎俩，你竟惹我。就更哎，这你帽子不够大，我们两个戴不下。自己去找了。
我看你继续前进。小孩太扯了。慢下来！小马，回去按时睡觉，明天再来挑战。小马，看我的匕首！帽子不够大，我们两个戴不下，自己去找了。声音了吧？你的症状会很严重。你的症状会很严重。
己去找了。声音了吧？看我的匕首！各位大一起播不准慢下来小马快一点停下来驱魔吧要像风一样快
没有时间了。小金球你烧了，快一点停下来，快一点停下来，让他们尝尝怒火。任务开始。巨魔八要像风一样快，快一点停下来，快一点停下来，自己去找吧，自己去找。